拿出你的周报，我们有一些教会的事项要报告。好，我们翻开周报的第2页、第3页，是我们这一周灵修期间的注音。所以，我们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乃是靠着神口中所出的一切话。当我们没有祷告，没有读经，你的人生好像没有一个方向一样，很容易在黑暗当中你迷失了，甚至你会偏行其路。所以神的话它会引导在这一条真理的路上，你不偏不倚。所以你每一天起来，我们就是要来亲近神。当我们亲近神，神就必亲近我们。Amen。这是我们的一个遮盖，生命需要有遮盖，因为我们在我们周遭有太多的这一些的引诱跟试探的。我们再看周报的第4页，每一个礼拜5。晚上的7点半是我们教会祷告会，而在我们每一个月的第1个礼拜，我们都邀请了三峡正道教会许其进传道来处理我们整个祷告会的这一些的聚会内容所以我们也邀请弟兄姊妹我们这一个礼拜就在我们罗东教会举办祷告会，千万不要跑到宜兰去所以我们也希望真的我们更多的分别为圣，而且在祷告的部分，教会要复兴，我们需要每一个人参与在祷告会里面，我们就是足坛献祭，唯有这样子，我们个人被复兴，教会才会被复兴。否则的话，你个人没有复兴，你只是喊说教会复兴，这一些都是空谈的。所以我们希望就说我们的同工的话，你一定要做榜样。要回来参加祷告会那弟兄姊妹的话，我觉得说神要提升你，在教会里面，今天牧师会用人你假如说你不是祷告会的一员的话，牧师的话不太会用你可能用的话只是在某一个部分。我们不只是一个侍奉的同工，我们更需要是一个祷告的同工。Amen。当我们能够祷告有一个根基我们不是在侍奉的感觉，有一天感觉会不见的所以有一天的，假如说你靠感觉，你的火会熄灭的所以我们需要有更多的祷告。里面还有我们每一周的常态性的小组有2个小组我要特别的报告宜兰的丰盛小组在我们6月份就是这一个礼拜2我们要成立在下午1点半，在梦玉姐妹家目前的话有3位从2、3个人开始记得心仪你是其中的丰盛小组的一员所以听到丰盛小组这个就是非常吸引所以有更多人能够被吸引到丰盛小组来。还有学生小组因为这个礼拜6是燕君他文化大学毕业我觉得不容易，4年那燕君从国3一直到现在都在教会成长，而且他是一个很忠心在学生的聚会，在各样的聚会我们都看到他这样子的一个摆上所以这是一个大日子所以教会真的因为是教会的孩子，教会的同工所以我们教会要用高规格的动员所以我们礼拜6我们去参加他的毕业典礼，好不好想去的人跟牧师讲一下跟我们玉娟老师讲一下啦，好不好所以我们要安排确定人数，因为他们学校很确定要赶快给他们去。OK， 好，那跟玉娟讲一下。好，等一下我们聚完会还有我们今天我们晚上下午我们主日结束这是5点有一个诗会的训练的课程那有3位一定要留下来参加，雅玲执事、爱莲执事还有玉娟老师。守望者训练课程在这礼拜4晚上的7点半教会在推动守望已经几个月的时间，这是一个最扎实的1对1的一个守望，建立人的关系，建立与神的关系所以有上守望课程，你被守望的一定要参与这一次的守望课程师母应该都有联络你们师母有被联络到，请挥挥手
有联络到了，一定都要来参加，好不好？要记得时间啊，牧师是很看重守时啊，所以一定要找到，不能够迟到，好吗？那第一次有上过的，你也可以再来上一次。你觉得说，上一次的话听了有点蒙查查的，然后你再来上一次，当做是复习一样。还有受洗季全教会烤肉一日游，在6月20号，礼拜六，我们早上9点半，9点半，因为我们要知道报名人数，到底我们要怎样过去到五峰旗瀑布，所以有要去的，我们可以安排一些坐车，或者你坐到这个礁溪火车站，我们去接送到五峰旗都可以。那目前的话，我们有3位姐妹，美信、孟恩还有知涵，有3位是预备要受洗的，但是要受洗的要特别记得，6月14号礼拜天下午的1点半是受洗真理班的课程，所以受洗前，我们要对这个信仰的这一个真理，有一个初步的一个认识，所以要留下来上课，好不好？所以像那个泗水啊，没有因为受洗过，但是没有上过我们教会的受洗真理班，你们也可以一起上，好不好？可以陪着美信，让美信不孤单这样子。所以等一下我们会后，我们希望，因为全教会一日游有3位我们的属灵家人受洗，这是一个欢喜快乐的事。所以我们要把它当作是一个大事，就像燕君他礼拜6毕业典礼一样，我们要观礼的，很难得有人受洗，我们的家人受洗啊，而且我们也透过6月20号这个全教会一日游，我们事前我们可以邀请一些你所认识的这一些的福音朋友跟我们一同来参加。有时候你邀人去到教会，他觉得有宗教的色彩，但是邀人去玩，他们都非常高兴的，他们很乐意去的，这个是为福音在做一个预备的撒种的工作，好不好？等一下，我们马上结束，我们就马上报名，有报名的请挥挥手，都已经报名了嘛，要跟谁报名啊？玉娟，来，罗东的跟我们塑胶执事报名，因为肃静今天他有事不在，跟先生他有事出去。好，再来暑期儿童少年夏令营，因为这个夏令营我们找到神为我们预备一个地方，在东山的这个提亚瓦舍民宿我们是包栋的，所以让孩子有一个好的环境。那我们这一次的话，我们有名额限制40位，那一个人报名费就是1700元。所以赶快卡位，好不好？不一定要限定我们教会的孩子，有一些外面的孩子很多，几乎我们有一半都是外面的孩子啊。目前有33个，只剩下1个名额。目前已经33个了不包含老师33个。不包含老师33个，还可以再7个，是不是？勉强4个。对啊，要睡不下的话，那就在那个大厅打坐。得新人现在剩4个名额，是不是？剩4个名额，好不好？赶快把握啊！还有教会8月10号到15号，我们有17位报名要去短宣。那你假如说要报名的话，预约明年的因为我们已经截止了就是说我们短宣大陆它不是对宗教是没有开放的，假如人太多的话就太招摇了所以我们去的地方是靠近香港所以都是很繁荣的，没有像学艺传道他所拍出来的那一种2个马桶然后坐着，然后还有从爬出来的所以我们住的地方是最起码就是我们去年的那个酒店差不多有3、4颗星的我们是3、4颗星的酒店住得非常的好，而且我们要求一定要住好，为什么呢？因为这样子的话，我们才有体力
力一整天的服事这一次我们去办了3天的营会，早午晚，早上9点到晚上的9点多所以我们每一天的服事都最起码要12个小时以上所以我们需要有充沛的体力因为所以有一些人没有这一次没有去的我希望就是说牧师也呼召你在金钱的部分能够参与这一次的短宣让你跟这一次的宣教事工有份，好不好所以你有感动的那很乐意的为这一个短宣的来做奉献因为在我们当中短宣队有一些是学生的学生的他们没有经济的来源所以我们做大人的好不好？就像他们的爸爸妈妈一样我们给予他们奉献一些金钱让他们没有后顾之忧。还有我们下个礼拜天主日会为到6月份的寿星庆生，目前列出来的有这4位，有没有人是6月份寿星没有列出来的？请挥挥手。都没有好，那还有成真义卖的物品因为义卖的时间在7月4号跟11号礼拜6下午的5点半在罗东夜市旁的邮局为什么要义卖呢？透过这一次的义卖我们玉娟老师他有这样子的一个感动就像他这次儿童少年领会许多人他在经济方面他是有一些困难的那我们透过义卖我们可以来支持他这一个部分，好不好所以你家里有一些什么赠品有一些你也放在仓库好久了，觉得还可以堪用的，你就带到教会拿给玉娟老师，好不好让他们可以好好的去这个邮局义卖能够来筹备更多的这一些的金钱来帮助整个教会的一个圣工的支持。因为我们同站立起来我们要来领受祝福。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来仰望你，谢谢你使用我们成为神眼中的一个合用的器皿。主求你也来塑造我们，成为一个贵重的器皿。愿天父上帝的慈爱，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圣灵的感动、交通、引导、爱、恩典，每一天都与弟兄姊妹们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我们一起说：阿门，哈利路亚。